汉景帝刘启在历史上的形象是文景之治的缔造者之一，平定七国之乱，上承汉文，下启汉武。从历史功过来看，汉景帝不失为是个好皇帝，但是从人品上来说，他很难说是一个好人，甚至有些下作。一，睚眦必报。邓通是汉文帝的宠臣，女相是许富为邓通相面时说他富贵之命却会饿死，文帝不信，赏给了邓通一座铜山，允许他造钱。没想到汉文帝死后，邓通还真被汉景帝刘启抄了家，留宿街头而死。汉景帝为什么会和一个小小的黄头狼邓通过不去呢？原来汉文帝有次重病，身上长了恶疮流脓，邓通看到后就用嘴吸了出来。汉文帝大为感动，就问他，你觉得世上对我最好的人是谁？邓通想都没想就说，当然是太子了。后来太子刘启进宫问候汉文帝的病情，文帝故意要他吸吮患处，刘启听闻却面露难色。汉文帝心中叹息说，原来太子爱我竟比不上邓通。事后刘启听说邓通经常为文帝吸毒疮，心里没有想到惭愧，反而越想越恶心，原来是你邓通在搞鬼。文帝一死，刘启继位后就马上去抄了邓通的家，富贵命的邓通最后果然被饿死了。二，下棋砸死人。汉文帝时期，吴王刘濞派自己的儿子刘贤拜见皇帝，文帝让太子刘启接待，两人一起玩一种叫做搏的棋类游戏，亲戚之间相互走动聊天之余下棋为乐，再正常不过。可是刘启因为下棋赢不了吴王世子，就愤而用棋盘把他砸死了。你没有看错，就因为一把游戏玩不过就耍赖下死手，打死的还是自家亲戚。当刘贤的尸体被送回吴国时，中年丧子的吴王刘濞彻底失控了，他赌气又傲慢地对随行官员说，天下都是姓刘的天下，死了葬在长安就是了，何必送回来。于是刘贤的尸体又被运回长安安葬。虽然刘濞与汉文帝是堂兄弟，但终归君臣有别，对于诸侯王来说，这样的言论和做法已然是大逆不道了。然而理亏的汉文帝不敢追究刘濞，赠他饭几和手杖，还特别允许他不必定期到长安来朝拜皇帝。汉文帝的意思很明确，你在吴国好好待着，不用来看我，我也不管你。吴国无异于被朝廷认可了，独立于汉朝廷之外，又高于其他诸侯国，已经与皇帝没什么区别的刘濞根本不打算领情，出来混迟早是要黄的。太子刘启冲动杀人事件也为后来的七国之乱埋下的隐患。三，萧藩萧掉老师的命。晁错非常有才华，堪称是西汉前期最优秀的军事理论家。31岁时的晁错就曾经上书汉文帝，系统地阐述了对待匈奴的战略布局，从将领、地形、士兵、战备四方面进行分析，逻辑清晰，甚至脑洞大开地提出了以夷制夷的战略思路。汉景帝在做太子时，晁错是他的老师。景帝登基3年多后，晁错向汉景帝提议削藩。晁错的父亲听到这个消息后，从老家河南赶到朝中，他告诉晁错，你这削藩分明在挑拨刘家亲人之间的血脉关系，若是硬要这样做，汉家的江山是稳固了，但是我们晁家就离灭族不远了。晁错不置可否，晁父失望地回到家后就自杀了，因为他认为晁错这么做早晚会被灭族的。尽管晁错性格偏激做事冲动，但削藩的建议也是从整个国家利益层面考虑的，他并没有计较个人厉害。结果当吴王刘濞为首的诸侯公开造反，步步逼近朝廷时，汉景帝却退缩了。大臣袁盎趁机献计说，
诸王叛乱都是因为晁错，只要把他杀了，叛乱自然会解除。汉景帝迫不及待地想找到一个背锅侠，因为萧藩是经过自己同意的。但是即使交出晁错的人头，吴王刘濞也不可能停手。汉景帝这一错误判断简直像是被朱由蒙了心，诛杀晁错时还是诱捕晁错后，直接押到闹市公开行刑，处以腰斩之刑。可怜的晁错被拘捕时以为好学生汉景帝要商议国家大事，还穿着朝衣，这是何等讽刺的画面。诛杀晁错后，汉景帝并没有放过晁错的家人，将他们全部处死。作为帝师朝廷重臣，不经过审讯，不听他自辩，直接当成一条狗拖出去宰了。汉景帝的内心到底在想些什么？难道晁错对大汉的功劳一文不值吗？后来用计平定七国之乱的周亚夫也同样落了个被逼绝食而死的下场。汉景帝的做法完全可以用下作形容。西汉共有七位皇帝有过庙号，作为文景之治的缔造者之一的景帝竟也没混到庙号，而他老爸汉文帝刘恒却成了流传千古的圣君典范。有意思的是，司马迁在史记中为文景二帝做世家，文祥景略，太史公是太讨厌景帝才懒得写吗？其实正好相反，我们如今看到的汉景帝干的缺德事很可能只是冰山一角。司马迁写孝景本纪过于细致，所以才被景帝之子汉武帝删减成了现在这样。苏轼也曾经如此评价汉景帝：汉之贤君皆曰文景，文帝宽仁大度，有高帝之风，景帝既克少恩，无人君之量，其实非文帝比也。晁错时与帝谋削诸侯，帝为重而用之，即七国反。袁盎一说绝而斩之东市，曾不知序。好一句既克少恩，无人君之量，形容的再贴切不过了。历史上汉景帝是一个成功的皇帝和父亲，他承上启下开辟了文景之治，奠定了汉武盛世，但看他作为一个人的人品确实不值得让人称道，自私多变和冷酷无情。这也许正是作为一个帝王不能和一个普通人相提并论的地方。